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安东尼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支影片主要是记录新北瑞芳的男子令步道。步道很好走，全长只有900多公尺，走到上方有360度的无敌山海美景，视野非常辽阔哦。这里很适合全家大小一同健行走走，接着就和我们一同上去看看吧。另外，请帮我们订阅频道哦，感谢你的支持。全家一起来，瑞芳这边来爬山。这边有一只可爱的小猫猫。小猫喵。这步道看起来还蛮好走的。不知道今天会不会下雨，不过这个步道看来有点湿滑。我发现下面有水，有水在流哎。对啊。走吧。走。先跟阿公阿嬤一起去爬山哈。好，我们要开始爬山了。好。开始就是阶梯了，一开始是平缓的石头路，这边开始有阶梯。最上面会是一个大平台哦，可以看看海。虽然没有太阳，不过天气还不错哦，不会热，而且温度又刚刚好。好，我们由阿公带队。哇，这里爬一小段而已，就可以开始看到海了。嗨，目前走下来还蛮亲民的，这步道简单。好，走，走，走，可以出发，走。走到这一段就变石头步道了。哦。过了刚才观景台后，那这边的话走路就要小心哦。因为昨天有下雨，这边有点湿滑。走到中间段后，又变这种石头坡度的走步道，也蛮好走的。爬一爬，回头看都是这种风景。我们就沿着这个步道，男子令步道一直往上爬，回头看就是这些海景。上方的话视野会更好，我们马上出发吧。
动作。哇，这边的风景好棒啊！因为还有个凉亭，可以让大家休息。休息够了就再出发。好累啊！好累，快到了啦，快到了，加油加油！不是才一半吗？我如果不这样讲，你会走吗？快点走吧。妈妈，你看我是阿公。我操！哦，要唱歪了。阿公没有那么老啦，被你说了这样，阿公难过死了。阿公很硬朗啊，你看，想吃这样的阿公吗？要弯腰。阿公难过死了，老爷爷，谢谢老爷爷。好，吃个饼干补充一下体力。那补充完体力就要继续爬喽。嗯。皮卡丘的。有特别好吃吗？嗯。欸，你头发怎么了？这游泳了。走吧。阿嬷莫名的坚持，不知道为什么要拍这七百。走吧，对我来说是一种很大的挑战。OK，Go。这边也好多寡王灰哦。季节对了，到处都是寡王灰。那是船吗？那是海耶。这里的风景又很漂亮。我们回头看一下，哇，都是海。啊，爬最后一段比较陡一点，不过也还好啦，终于快到了。前方的观景台应该是360度的。到了吗？哇，到了到了。好漂亮，在那边。那往后，你们也把往后看一下。哦，不要再往前走。哇！终于爬上来了，风景超好的。我们好不容易才爬上来的。没有好不容易啦，其实很算轻松了。轻松，有吗？上面的风景真漂亮。会不怕高吗？不会。哎，360度哎。360度。对啊。成功。终于走下山了，因为这一段路呢下过雨，所以其实下山的路蛮危险的，所以全程都要，对啊，所以我们全程都要扶着长辈啊，还有小朋友慢慢走。不过整体来说，这个步道是非常的亲民，很好走，很好走，但还是要注意安全哦。刚刚有一个这个楼梯，它会抖。是哦。嗯。
好，你小心一点。下山后，我们一路往南走，沿着东北角看海景，最后到宜兰的壮维沙丘。这里好天气时，可以很清楚地看到龟山岛，而且人潮也不多，不会很拥挤哦。另外，这边也可以踏踏浪，非常推荐给大家。最后，谢谢您的观看，喜欢我们的话，请帮我们订阅频道哦。感谢你的支持，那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